有人来喂食就上前一口口慢慢吃，感觉对了就躺下来让你抓痒。呆萌的卡皮巴拉近期虏获许多大小朋友的心，小可爱不止他，位在宜兰知名农场饲养许多萌动物。有家长日前订好行程要去，但还没出发就泡汤，出游拍照结果变成只能跟台北西三门合照。民众说当天他还提早半小时来到指定地点集合，没想到等了半天没有等到车，也没有等到领队导游。当然一度怀疑我是不是没有报成功或者是取消之类的，但是我也没有收到通知。那我有去关巴协会有看了一下，那个订单确实是还存在的。叶小姐9月25号下定付款，出发前一天没有等到行前通知，隔天直接到现场等，没等到人跟车，以为这团没成，本想自认倒霉，没想到po网才发现原来当天有发车，其他朋友已经在玩，她才知道原来总共有2台游览车，分3个上下车点，她通通不知道。我为推荐的朋友感到抱歉，因为他们原本也在等我，就是这次出完之后也跟他们分享心得，但还没去就得到心得了，就是我被丢发了。叶小姐透过观光署辅导营运的台湾观巴跟旅行社定行程，当天被丢包，她表示求助无门。对此我们求证业者，他们坦诚疏失并愿意2倍补偿。就有时候网站有时候会 miss 掉，这个部分也不知道是在哪一个关卡。下单的客人他们事后都会再联系，如果没有接到讯息的时候，通常都会再做联系，也可以避免一些可能系统没有传达到的信息。这回消费者冲着支持国旅还有2折折扣下单，意外被丢包，只希望不会再有下一次。东森新闻收容中心在台北采访报道。